在影片的下方呢，有爱尔雨衣的连结，很多颜色可以选。那尺寸数量不多，大家要抢购要快。这是我们2022年限定的产品哦。全台玩家都在玩聚宝 Online， 多款主题老虎机随时畅玩，高额连线，爽度爆表，全台第一聚宝彩金，下一个彩金富翁就是你！立即下载聚宝 Online。到了，这台车我骑帅不帅啊？哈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尔 L， 我是爱儿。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这个走台七乙接台七，然后再切下来一个支线。这里的路蜿蜒小小条的，比较不是那么好骑。基本上今天天气还不错，蛮顺利的就抵达了森林水岸景观咖啡馆。而为什么叫做森林水岸呢？因为它靠近着一个水岸，我们直接进去来看看这个水岸到底长得什么样子吧。你看这里好可爱哦！你看这样小小的空间，哇！这里是石门水库的上游，然后它会这样子一路流到那边是石门水库。这里好美哦！哎，你看下面这里座位区很赞呢，蛮多的。走那个桥要付钱。哦，好，那就让大家看一下身后这样子一个小木屋的样子。这里有一个观景台。带你们来看看新溪口吊桥，然后那边呢就是溪口部落。据老板娘所说，在历史课本、地理课本上面都有这个地方，因为这里是蒋公的故居。坐落在这个地方，喝杯咖啡，吃点东西，好想把车子放在这哦。可以把车子搬下来吗？今天要跟大家介绍这个中量级街车当中一直还没有介绍到的 Trident 660。听说呢 ，Trident 660呢就是那个你终究要买欧洲车的嘛，所以为什么不一开始就买呢？一开始就买这台了。等一下跟大家来详细介绍一下。这边国小1年级起，每个人低消是一个饮料或者是主餐。下面这一区小蛋糕、松饼是不计入低消的，本店免服务费。它这边有咖啡，然后茶类、鲜榨的果汁。中式餐点的话，有猪肋排、羊肋排、猪脚、山猪肉、鸡腿、意大利面。餐点没有附饮品，所以另外点。这里的话是只有收现金的，所以记得来到山上没有提款机哦，现金带足。没带现金还可以网银转账。这里有提供育婴室，所以你可以在这里照顾你的小 baby。那猪脚有厉害吗？一挖，哎，这样可以，就是有那种肉很软，一剥就开的，脆皮的，好吃。这个是烤鸡腿，这样一个套餐，然后附汤，然后这个是汤，附上猪脚。刚刚吃东西的感觉，觉得这家餐厅的餐点饭稍微硬了一点点，因为我是喜欢吃软饭的人，所以我个人觉得饭稍微偏硬，但是这个口感感觉是喜欢吃那种粒粒分开的人会喜欢的感觉。肉的话，2样主餐的肉我都很喜欢，我觉得都很好吃，但是价格稍微中高了一些。不过假日用餐时间2小时限制，平日的话，以我们今天这样过来，如果没有时间限制的话，其实蛮舒服的，有室内室外的空间。但都禁烟的，所以在这边用餐也不会闻到烟味，然后又可以带狗狗过来，是宠物友善的餐厅。这边有提供 WiFi， 如果夏天太热的话，其实它所有的座位旁边也都有提供电风扇，觉得还不错，推荐给大家。那里是那个打卡圣地，很适合走过去那边拍照。我刚也有在那边跟大家挥挥手。接下来带大家来仔细看一下这台车吧。刚刚提到，想要入手欧洲车，动辄就是60-70万起，而这一台车的车价呢，41万8，算是凯旋的品牌车种当中最入门的初级车款。而这款车款呢，它是660cc 的排气量，3缸的引擎，而3缸的引擎呢，在骑乘上面的感受具有它的特性，像你在骑乘弯道、过弯、山路的这个当中呢，它的这个驾驭感十足，非常的具有爆发力。它在低档的扭力以及中档和
和高档的这个转速当中去做到一个完美的协调。它在骑乘感受上，大部分的车主都相当的满意，并且呢，把它拿来跟中量级的日系街车来做相提并论。很多人都会私讯问艾尔说 ，DB650R、雅马哈的 XSR700以及 Kawasaki 的 Z650RS 这几台车，再加上 Trident 的660，常常会有人拿这4台车来做比较。而这4台车呢，其实我们前面3台的日系车都已经拍过，艾尔也都骑过了。我觉得总结呢，Honda 的 CP 值高，会因为它是4缸的车，可是呢 XSR 它的动力输出感受、爆发力，目前我骑过这3台当中，我觉得力气最大、扭力最足够的。而这个 Z650RS 是让我觉得说，哇，它是一台超级好操控、很容易操控、容错度很高的一台车款。而这一台车的骑乘感受，我们放在稍后来跟大家做一个总结。接下来我们来仔细看一下这台车款，我们从车头开始。我们看到这台车的车头，它跟这个 Honda CB 车系非常的相似哦，肌肉型的油箱，然后前面的圆形圆灯，而它的圆灯呢是7寸的 LED 大灯，那它的前后方向灯附有自动关闭的功能，而前面的这个 LED 大灯呢，它则是上下做一个区隔，有远灯跟日行灯的分隔，那可以去做切换，它是上下区隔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方向灯，前面的左右方向灯长在这个上面，可是我们来移到后面，后侧的部分有着非常干净漂亮的屁股，它的刹车灯的话是跟着椅垫结合在一起，但是你会好奇方向灯是怎么显示的呢？它的方向灯以及双黄灯是在大排的上方，连接的这个后土厨。同时，我们也可以看到它前土厨的外观造型，这样子一个撞色的质感，以及雾面的材质，然后有拉线，配上呢前面2根Showa的前叉。那它的前面悬吊呢是Showa41mm 倒立式的前避震器，行程的话是120mm 的行程，而后悬吊一样是使用Showa的中置单腔避震器，行程则是133.5mm。这是它的开机画面，这边是时速，然后油量，然后跟转速在这边，然后这里呢是档位，档位倒是显示的蛮清楚的 ，N 档，然后这边也会亮一个绿灯，然后这里是日期，今天几月几号跟时间，倒入模式、雨天模式。它有2种模式可以去做挑选，然后是使用这边的这个按钮，然后确认就是按这边确认，上下左右的话则是按这边，单手操控都是蛮轻松的。在方向灯的这个自动回复的设定当中呢，多一个功能，就是你轻轻打的时候，它是1、2、3闪3下，它就自动停止了。我们可以再特写一下哈，1、2、3，它就会自动熄灭。刚刚是轻轻的，那我现在如果把它往后用力一点的话，它就会一直持续的闪烁，不会熄灭。这台车的电控设备呢，除了有自动回复的方向灯之外呢，还有 TCS 跟 ABS。但是这个方向灯这个部分，我觉得蛮特别的，它不是利用倾角去做回复，它是利用它的距离还有时间去做回复。距离是65公尺或者是8秒钟之后，它就会回复。那另外的话，我觉得这台车它虽然有滑动式的离合器，但是以我女生这样子握起来，我觉得稍微比较紧一些。所以我个人认为，在选配方面，可以选配进退快排是非常非常需要的，就可以减少你频繁拉离合器的动作。接下来看到一下这个漂亮的油箱，其实油箱就是车子好不好看的一个关键。而这个油箱呢，非常的小巧简洁，但是又具有一点这个肌肉的前面这个二头肌的感觉。而在它的这个二头肌的地方呢，则是有这个三角形的凯旋 logo， 有一点像英国国旗的花纹。而在油箱的侧边呢，则是为了增加这个摩擦的程度啊，所以有这个线条以及这个车辆的型号 Trident。那像这样子的油箱就可以省去掉额外去贴油箱贴的这个困扰，也不会破坏掉它整个外观造型。而车子的颜色呢，有消光黑、平光橘，而橘色在2023年的下半年会比较有机会可以出现，预计会再有少量的配额。而比较常见的呢是亮银色，亮银色的油箱呢是闪亮亮的银色，有一点珠光，有一点亮粉的感觉。车色还有最后一个就是亮光黑，亮光黑的话一样在油箱的下缘有做红色的跳色，所以你就可以依照你喜欢的颜色去做挑选。我个人看到是觉得非常具有质感的。近距离的看一下它的油箱开关，这里有一个 logo， 有看到吗？
开关的地方在前面这边就有一个 logo， 打开之后转开油箱，很多复古车的这个油箱盖是转开之后那个盖子要拿起来，但是它的话比较方便，就是这样打开就好，不会有额外的一颗这样子拿在手上。这个油箱容量还蛮大的哦，它的油箱容量居然有14公升。为什么我用居然2个字？因为呢，其实我实际在骑乘的时候啊，我会觉得它比起 XSR 或者是 CB650，它的油箱感觉都比较瘦一点点，比较小颗一点点，没有那么长。但是它居然有14公升的容量，加满油居然可以加400多块，这是令我蛮讶异的地方。那当然呢，凯旋他其实就是很喜欢在这个车子上面呢，有做很多的 logo， 就连总泵这边也放了一个他们的 logo。那目前看到现在为止哦，我觉得最不满意的应该就是它的后照镜了。你看它正面的这个后照镜啊，感觉很像塑胶车，很塑嘎的一个感觉。所以我会觉得这个后照镜呢，也许可以把它自己在购车之后做一个改装，会更有个人的风格特色。那当然继续看到车身的外观啦，就是有这个水箱的饰盖。刚刚也没有讲到，就是我们除了有Jova的前叉之外，刹车的话则是用Nissin的刹车系统。整个车看起来啊，它整台车的色系相当的一致，后脚踏的部分跟前面的水箱护罩去做一个跳色，所以其实我觉得这台车在骑乘起来非常的协调，很好看。它这个椅垫是有这种记忆枕材质的那种感觉，非常的软，但是又具有支撑性。它的软度很 Q 啊，对，就是很 Q， 像吃嗨酒的那种 Q 度。然后后面乘坐的感受，目前反馈都还是蛮好的。我个人觉得说，其实它在刚开始坐上去的时候，它没有那种下陷的感觉，但是在遇到窟窿震动的时候，它就吸收了大部分的震动。个人觉得这个椅垫真的蛮推荐的。它坐高是805 mm， 也就是80.5公分，相较之前试过的雅马哈的 XSR 700的话，车高没有那么高。车子的重量呢是落在189公斤，以这样子3缸的中量级车款，其实189公斤也不算重。它是往复式的6档变速，然后具有滑动式的离合器，这个则是钢制的，然后这个是链条盖，避免它去喷油。它是钢制的双摇臂，两侧都有。轮框的话是使用铝合金的轮框，是17寸的轮框，后轮的尺寸是18055，前轮的也是一样是17寸，但前轮的是12070，所以它后轮看起来其实是蛮胖的哦。我觉得蛮帅的，就是搭配它的很简洁的屁股，骑士在骑的时候，你会觉得整体来说非常完整、帅气、简洁又好看。那最后的话呢，就是它这个3缸，看到3根漂亮的排气管，穿着附会的往后延伸到后面之后呢，一样是底部的排气，短短的一个排气管，然后从旁边这边侧边排气出来。接下来我们来实际试跨一下80.5公分的这个车高，像这样子单脚平踩是没有问题的。那艾尔的身高是160公分，因为现在在斜坡的地的关系，我不确定我能不能够把它扶正，不过我可以先试一下。我现在是2脚平均踩地的感觉，大概就是脚尖点地，差不多是这样。接下来就带大家实际的来看一下骑乘时的样貌，以及跟大家最后分享一下骑乘感受咯。最近的天气真的很多变哎。好了，总之我们现在来到了鸢山，这里是鸢山水坝出水口的地方，算是大汉溪吧。总之呢，这边有一个咖啡厅，然后我相信在这里晚上的夜景应该也是蛮美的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刚骑这台车的感受。刚刚跑台7都是山路，我觉得在山路上面它的整个车身的配重确实是蛮舒适的，在每一个过弯其实都很好操控。但是我不太习惯的是顿挫感比较少，我第一次嫌人家车子没有顿挫感哎。
就车子其实一般我们都会觉得说，比如说退档，你就会有一个身体习惯惯性的，就是会稍微去抗衡一下它的顿挫感。可是这台车完全没有，所以当我想要去身体做一个平衡的时候，我会觉得啊，怎么这么空空的感觉？退了档之后不会这样的那种感觉，不知道是因为修瓦的前叉，还是因为它的引擎设定是非常绵密。我真的过去我左右讲过车款骑起来很绵密的都没有这台这么夸张，它是超级绵密，就是进退档的感受也是很少的、很低的。那这是关于骑乘上面进退档的感觉。那另外一个是，我觉得在补油加速的时候，它的回馈是非常快速的。有一个小小讨厌的地方就是它的超转灯一直亮。在山路，其实我平常骑Rebel 或者是骑 Camber 的时候，一个是500cc， 一个是900cc， 大概都是用3档左右在骑乘。它的话，我刚刚居然要用到4档、5档，它的那个超转灯才会不再亮。就是它的超转灯在1、2、3档的时候，是我在骑乘山路的时候很频繁的在闪烁。我不知道是应该继续让它这样闪烁下去，还是应该要进档。那我进了档之后，我又会觉得说，这样子每一次降档的那个顿挫感没有档刹帮忙进弯的那种感觉，其实有一点点疑惑。那我刚回原厂确认了一下，因为现在车子目前正在训车的阶段，所以可以透过设定，目前设定是在4000转左右就会闪灯，所以超过它是没有关系的。那因为我刚刚在骑乘的时候觉得，为什么它一直超转灯，所以我就进了档，所以在山路骑乘的时候，我才会觉得说，哇，完全没有顿挫感。也许是因为我的档位用的比较高，所以心得分享上面，我刚回来在快速道路的时候，我有再改变一下试乘的方式。那其实它的1、2档的加速虽然不是像 XSR 700那样子一补就是很冲这样，但是我觉得基本的顿挫感是有的，但是依然是保有我原本的说法，就是我认为在换挡上面是非常绵密的，但不至于到我刚刚讲的在山路上退档不会停下来，是因为我用的档位太高了。那以上就是我的骑乘心得补充。那更多的骑乘感受，或者是更多的实际上Titan 660的车主，可以再跟我们分享你更多的骑乘方式。最后我把这台车推荐给身高大约是在175以内的男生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我160嘛。其实呢，它整体的车子是比较短的，我很喜欢这样子短的这种街车。像我的 Scrambler 900的复古车啊，它其实就会做的比较长一点。但其实这台车蛮短的，就是在我这样子跟这台车人车合一的状况下，我会觉得好像很 fit 就是后面后座一个人是刚刚好。因为刚好我们同行有人是180，他在骑乘这台车的时候就会觉得说，哇，他其实屁股可以坐到这，他腿很长，就是人很大车很小的感觉，就没有那么的协调。我反而觉得身高不高的人来骑乘这台车是比较适合的。那最后一个小不习惯的地方呢，就是现在我把车子扶正，但是就是不行，它的侧柱一定要稍微再把车子再倾斜一点点才过得去。但是呢，它又有一点好处是，它的侧柱的位置非常符合人体工学，就是我完全不用眼睛下去看，它就在这个地方，马上直接可以踢下来。但就讨厌在这里会卡住，要再斜一点啊，我腿就已经在短了，它要斜一点的时候，我就会很害怕。那这就是我找到这个车子比较不太习惯的地方。那当然，这台车子我最喜欢的就是它的外形啦，它的外形相当的帅气，收的超级简洁，非常的具有力量以及运动感，但是它又是属于一个街车的车型，所以我觉得相当的完美。最后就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动力是81匹的，以这样重量级的街车的话，我觉得81匹的马力真的非常的足够。那扭力的话是来到了64牛顿米，也差不多就是在6点多公斤米左右的数字上面。更多的骑乘感受，现在我们内湖的凯旋有开放给大家预约试乘，那我不太确定上片的时间的时候还有没有，大家可以再去做个询问。总之，现在的车子的现车数量是够多的，所以如果有兴趣试乘的话，都可以直接到店上去做试乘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，我是艾儿，希望你会喜欢。最后把这间咖啡厅分享给你们。有这个9天玄女庙，但是很特别的是，就在庙的前方有一家咖啡厅，它叫做 Nice Guy 9天咖啡。今天刚好没有什么客人，最近台北都一直下雨，超烦的，找到机会赶快出来骑车。不过台七乙那边真的是不要骑那么快，很可怕。我相信晚上这边的夜景或者是天气好的时候，夕阳美景一定也很漂亮。